当家里的孩子出现咳嗽症状的时候，家长呢都是比较紧张，同时在给宝宝准备饮食的时候呢，也是有很多的顾虑，经常在想需不需要给孩子忌口呢？就一般性的原因引起的咳嗽而言的话，是不需要什么特别的忌口的，也就是一般的注意，包括饮食的清淡，不吃辛辣油腻的食物，不要吃得过咸过甜就可以了。经常给宝宝呢喝一点温开水，保持他一个呼吸道的一个湿润。那么这以上的这些注意事项呢，就是对一般的病因引起的咳嗽的孩子而言的。但是如果是一些比较特殊的原因引起的咳嗽，比如我们这个孩子他是非常明确的对海鲜或者是对鸡蛋过敏而导致的咳嗽，已经在医院确诊了，就是一个过敏性咳嗽，过敏性的病源也是明确的，是一个食入的一个过敏源。那这时候呢，就需要